现在堵路了，要等他们过去。大家好，今天来我表弟家的稻田里面装一点稻谷。今年我家没种稻谷，没种田，那个田都被一个老板全部承包了。刚好我表弟家今天收割，装一点稻谷。现在堵路了，要等他们过去。大家好，今天来我表弟家的稻田里面装一点稻谷。今年我家没种稻谷，没种田，那个田都被一个老板全部承包了。刚好我表弟家今天收割，装一点稻谷。这样的活有点吃不消了，这以前还行，现在隔的时间太久了，这衣服都湿了，满头大汗。